我一个省委副书记、政法委书记，去看这么个小王八蛋。那你总比他到咱们家看咱们强吧？咱隔壁住着沙瑞金，对面就是省委的老组织部长。他到咱们家来，还能人不知鬼不觉吗？这倒也是。 吴老师，这赵立春不会有事儿吧？反正，关于他的事情，民间传说可不少。这民间传说也要分析啊。这李大康的传说不是也挺多的吗？ 是不是想多了？基层工作得面面俱到，不好做呀。你接着说。当年一块搭班子的时候，我虽然是书记，是班长，可李大康是强势现场，我基本上都听他的。为什么？就因为他是赵立春的秘书。 有所谓的政治资源，那倒不全是。其实我挺佩服李大康的，他是个想为老百姓做事儿的人，一上任就提出要集资修路，要把全县主要的乡镇都通上公路。当年我在江苏一个县工作的时候，也想到过集资修路，可是研究来研究去，最后没改。我怕老百姓不理解，对，我们这儿老百姓也不理解。 说我们这是乱摊派。你们当时问老百姓要多少钱？有工资的单位，一个人十块，农民是三块，那也不算多呀。还不多，在江苏不算多。二十三年前的盐台可就多了，老百姓吃盐吃醋都是互相借，一年到头见不着几个钱。是，那时候大家都穷，所以一开始我并不赞同集资修路，可李大康天天缠着我谈。 说这不修路，山区的落后面貌没法改变，欠收了吃不上饭，这丰收了粮食运不出去还是吃不上饭。说我们五一官一任要造福一方。嗯。说到老书记啊，我想起应该是20多年前，我刚从日本学习回来，分配到金山任县长。 那时候我大学刚毕业，我还到山里找你玩去吗？对对对对对，我记着你还写了一篇社会调查呢。对，那题目就叫《中国的小康之路》，好多素材都是你给我弄的。是是是是是。哦，你也知道那时候啊，我是想从政。先别说，你还是说老书记啊。那个时候老书记应该是。 常务副省长去调研，特意到山沟里去看我跟我一学习，我们钻山沟访贫问苦。哎，晶晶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家里太穷了，大姑娘出门，二姑娘床上躺着呢，没衣服穿。 来，给闺女盖上。哎呀，那怎么行？收下。这也没几粒粮食啊。赵副省长，这里的乡亲们吃盐吃醋都得互相借呢。大康，一学习还有你王大陆，党把金山120万人民交给了你们，你们要想到你们的使命和责任啊！一定要把他们领向富裕的生活。 老书记的话不能忘啊，也不敢忘。哥，这话你都跟我说100多遍了，所以你才和易学习一起集资修路，为这事儿差点把乌纱帽就丢在金山的山沟里，对不对？是。李大康在县委常委会上说。
金山这个地方条件很差，我们可以混进年就走人。可是于清河哀，当把汉东最大的一个贫困县和120万尚未脱贫的老百姓交给我们，我们必须担负起这个历史责任，就是押上身家性命，也要轰轰烈烈地干上一场。你们被他说服了？是。别看李大刚平时少言寡语，一谈到工作总是慷慨陈词，充满激情。 私下里甚至半开玩笑跟我说：“老易啊，我就是把刀架你脖子上，也要逼着你竖起大旗，领着我们大家去打冲锋。”怪不得人家说李达康是汉东改革的一员大将。民间这些年啊，对李达康这个改革大将，都有不少的传说，有正面的、负面的。 在他老婆被抓之前，都传说他要做省长，而且是沙里派。可现在又传他要出事儿了，还传得有鼻子有眼。那他老婆的事儿会不会牵扯到他呀？我估计不会。这个人太爱惜羽毛了，说白了就是无情无义。好了，不说这些了，见了赵公子再说吧。 就别再对我进行这个革命的教育了，啊！我现在是一商人，在商言商。哟，那你找错人了，那咱们两个是无商可言呀、啊！<笑>咱们俩无商可言，我跟那个开发区那易学习可有的商量了。你知道吗？那美食城他非要给我拆了，而且一个电话直接打到我们家老爷子那儿去了。 跟我们老爷子气的，直接住院了。那是被你气的，怎么是我气的？是那易学习气的，这么多年了啊，一直没提上去，心里有怨气，借这事儿做文章。所以老爷子呢，希望你能劝劝这易学习，不要在这个美食城这个事情上搞动作。我也应该劝劝你，不要拿老叔的旗号做文章。那美食城不该拆。 那美食城还想污染月牙湖啊！我跟你说句真心话吧，要是我，美食城早就拆了，老书记肯定支持我。这是哥哥，我也不跟你吵了啊，拆行拆就拆。那这补偿的事儿咱们得谈谈吧。我那四五个亿的固定资产呢、啊，每天那么多营业额，你总得给我个说法吧。我是荆州市委书记，不是吕州市委书记，你的问题应该到吕州。 找相关的部门去解决，但是我要提醒你一句，千万不要狮子大开口啊！你要想一想，金山县那些吃盐都要戒的老百姓，再看看你现在手上握的那些财富，你真能睡得着觉啊？我怎么睡不着觉了？啊，我不都不抢，我正大光明的，我怎么就睡不着觉了？真的正大光明。 后面的事情我都知道，李达康告诉我的，说是你们这路修得很艰难，为了集资，闹出人命来了，死了一位60岁左右的孙支书，是死在你们没完没了的动员会上，是不是？是，那是第二期工程事故发生的事儿。 我和常务副县长王大陆都不主张这么硬干，地方上太穷，民力有限，得一步一步来嘛。可李达康就是不听，整天开着县上唯一的一辆破吉布，满山沟里面乱钻，四处骂人督战。你们县上就只有一辆吉普车？太穷了，就这一辆吉普车还绑在他李达康的屁股上，我们都是骑自行车。可李达康还知不知道党的组织原则呀？ 谁是一把手啊？据汉东的同志讲啊，李达康就是这么强势。他做县长，县长是一把手；他做书记，书记是一把手。那他都要当了省长，我还得听他的了。他这个省长还当得了吗？啊，不管怎么说，他老婆总是出事了嘛。哎，那是前妻，欧阳靖之的前妻。
哥哥，我最后再说一句啊，能不能帮我个小忙？说，把那陈清泉放了，别再追究了。这陈清泉跟你有商务往来啊？我不认识这人，他是高小琴的人。那你管这么宽干嘛呀？啊，真以天下为己任了？以天下为己任，那是你们的事儿。我就是一商人，在商言商。你们在这个山水庄园抓走人了，让我赵某人很没面子，所以我求求你，能不能把人放了？这事儿你还真说晚了，市常委已经开过会了，决定双开。行吧，走了，李哥，回去跟老书记好啊。哎，高书记啊，怎么是你啊？瑞龙啊，在哪儿呢？能在哪儿啊？在我李哥李达康书记家里促膝谈心呢。好，那我过来看您。哎，高书记，怎么能让您来看我呢？您是不是这不折我寿吗？我马上迎您去啊。为这件事，你降职调离了金山。王大陆呢也引咎辞职了，那你今天跟我们说真话，你们俩为什么还要保李大康？对啊，你实话实说，为什么对他两肋插刀？照理说，他是一个霸道的县长，又闯下大祸了。你们如果不保他，他就……沙书记，我真没这么高的境界，事情一出，真不想保他。他自作自受，他活该吗？可是看着已经完工的一期公路和全面铺开的二期工程，我和王大陆都傻眼了。李达康摊子铺得太大，你们收拾不了。可不是嘛，真没有谁能够收拾得了。所以，我和王大陆商量，这事儿到底该怎么办？易书记，我不服。祸是李达康闯的，得李达康负责。哪有他这样开多元会啊？一开三天，能不出人命吗？我一天几个电话跟他请示，他就是不同意停止，直到出人命。那可是一个家族的人，要我偿命啊！是大陆，可事已经出了，怎么办呢？枪毙李达康啊？枪毙那是气话，可责任得他负，没人替他承担。修路是他最早提出来的，筹款方法也是他制定的。我提议撤李达康的县长。大陆，把他撤了，这路能接着修完吗？咱县的财政账面上可是一分钱都没有啊！这我都知道。这条路你修不了，我也修不了，可李达康行。他是赵副省长的秘书，能想办法找到点钱，能到银行贷到款。当然，还有其他的办法。我和李达康说了，这路还得他修。你这个县委书记，我这个副县长，替他顶雷，不是替他顶雷，是替金山老百姓。哎，大陆，保下李达康，让他继续干下去，把账算到我们俩头上，我们输了，金山120万老百姓就赢了吧。说得好，李学习，这就是一个共产党人的胸怀。金山的老百姓有福啊。我只是尽了一个党员的本分。这件事情对李达康的触动特别大。这菜还不错吧？挺好。是的，是的，我老婆做的菜，很好吃的。尝尝。刚找来个花生米，你尝尝。嫂子，他没事，没事。来，明天我就去道口县当县长了。大陆呢，就要下海了。以后要叫王老板了。今天啊，咱们三个就好好喝一顿。学习，
我对不起你，因为我的事害你降级了。就是啊，我引咎辞职也就算了，可是这……这学习也处分这么重，不算重。去道口当县长，不还是县处级吗？可是县委书记是一把手，这县长是二把手啊！哎，侠一把手，二把手。想想去世的老主任，内心不愧啊。 是我有愧，要不是因为我，哎，大康，你没错，你是想干事儿，干事儿就有可能犯错误嘛。来，不说了，端起酒来，为金山的路，干！干！ 大陆，我跟达康最对不起的人是你啊！你是我们决策的执行者，现在出了这种意外，害得你在金山待不下去，只能下海谋生。学习啊，这个话可千万别这么说，是我自己不想干的。大陆，真的。大陆，你什么也别说了，我们知道你没本钱。 我和学习呢，也没钱，但我们商量了一下，没多有少，咱们能拿多少就帮你拿多少。学习，这个可不行啊！这，大陆，坐下说，坐下。 我们的就是你的。困难时期还能够以目相助，不容易啊！李学习，哎，你和李达康给了王大陆多少钱？算什么？是啊，是你借给王大陆的，还是算投资？当时真没想过算什么，就想帮帮他。那时候大家都穷。 王大陆自己东挪西借的凑了5万块，我和李达康帮他凑了5万块，于是就有了这个大陆食品集团。算是王大陆因祸得福，人家真就把生意做起来了。那怎么有人说你和李达康也发了大财了？真没这事儿。王大陆是个重感情的人，知道感恩。几年之后生意红火了，找到我老婆毛雅。 和李达康的老婆欧阳金说是补欠个投资合同，合同上给我们每家25%的大陆集团股权，那不少。我和李达康都拒绝了。你拒绝了，欧阳金也拒绝了吗？李达康是李达康，欧阳金是欧阳金，他们两个不是一回事儿。毕竟是20多年的夫妻。 没有爱也有情啊，工作狂的代价就是妻离子散嘛。李达康并非铁人，怎能没有感情？对于这个家，他还做不到弃之如敝履。哥，吃饭了。此刻的李达康惆怅如乌云，心碎如刀割。吃饭了。 怎么又吃饭呀？7点了，你不饿呀？又想嫂子了？好点。 今天是你的生日，要不我明天去买个蛋糕，给他送去。你审查期间你不让送，算了啊。
你走了这么多天，一点进展都没有，该用的招我们都使了，就是凿不开这个欧阳金的嘴啊。行吧，那就别搞疲劳战了，让他们撤下来吧。也好，让他们再捋一捋现在有的线索吧。哎，来这边，高书记。高书记，我啊是一天没吃饭，就为了跟您这一顿。你看，专门订的法式大餐，待会儿咱们俩喝两口，好吧？刘老，啊，我这中国胃，消化不了这法国大餐。不是，您这想起那八项规定了是吧？你放心，在我这儿什么事儿都没有。我真的伺候不了西餐。我说这知道您这吃不了西餐，我这是中餐西做，给您换个花样，全是甜口的，包您满意。非得拽着我？不是拽着您，是感谢您。坐。沙书记啊，易学习呢，18年前从临城调到吕州，干遍了吕州所有的区县。他所到的地方都是踏踏实实的为老百姓做了不少好事。易学习啊，你后来怎么没跟着李达康干？李达康后来干的是顺风顺水啊，又当了省委常委，你要跟着他干，不是进步就快一些吗？我跟着他去干什么？他看着我不顺眼，我看着他心里面也不舒服。怎么会呢？你和王大陆在关键时刻不是还帮了他一大忙吗？那个不是私事儿，那是为了公家的事儿。我和王大陆替李达康顶雷，那是为了金山的老百姓。你们在一起搭班子，就没点私人感情？还真说不上什么私人感情。李达康这个人心情很孤僻，几乎没有任何生活乐趣。他眼里面除了工作还是工作，你想他平时生活里面，他连扑克牌都不会打。因为工作力度大，得罪的人肯定不少，为人处事特别小心谨慎，总怕人家挑他的毛病，对他身边的人，包括我们这些老熟人，非常苛刻。可以说他生活里面很无聊，几乎没什么朋友。哦，高书记，这 XO 是我一直珍藏的，我自己都舍不得喝，这是相当于那个30年的铁盖茅台，就是100年的我也不喝了，戒了。真的假的？这祁同伟、高小琴可没跟我说过。哎，怎么着？我这戒酒还得给他们汇报啊？那不是，就清茶一杯。行，那我也清茶一杯啊，省得我这喝多了胡说八道。还知道自己会胡说八道，有自知之明啊。刘老啊，这种时候说话做事啊，都得小心点儿。你也知道，连李达康老婆都进去了，现在是动真格的了。老书记，这正是我要说的啊！你说你没事，你们动什么真格的呀？这不自己找罪受吗？这是什么话呀？反腐倡廉那是中央的规定，甭管谁的要求啊，那你们也不应该拿人李达康开刀啊！那李达康是干什么的？他能善罢甘休吗？这是李达康跟你说的，他真把账算我头上了。你瞧你说的，他不算你头上，还算我头上啊？那侯亮平是您的学生，你这都跑人李达康车里抓人家了，抓的还是人老婆。说实话，这事儿啊，我也是事后才知道的。不过话又说回来了，侯亮平这事儿做的有错吗？是，没错。所以人李达康扫黄了，啊，人把那副院长给抓起来了，人家也说没错啊。对呀，李达康依法办事，这事儿做的也没错啊。不是高书记，这个我没喝酒啊，也不是酒话，咱们不管谁对谁错，
我就恳求你，你们能不能休战？啊，你也管管那何亮明，别让他那么嘚瑟，这他不作死吗？这是李达康的意思？这既是李达康的意思，也是我的意思。那齐同伟可说了啊，侯亮平已经把手伸到山水集团了，他要在山水会所抓腐败分子。那问题是，山水集团有没有腐败分子啊？说哪来那么多腐败分子啊？他这说白了，他不就是你们内斗吗？夏书记、田书记，委屈你们了，今天跟着一块儿吃盒饭。我们还少吃盒饭了。都吃习惯了，本来是想到你家去吃饭的，嗯，但是跟田书记商量了一下，怕你没准备，所以算了，吃盒饭吧。沙书记，你可真会开玩笑，怎么也会有你们口饭吃，我们家那口子家常菜做得很地道，不是怕你们日程安排得特别紧张，不敢请你们去我家。不敢？是怕我们看见你这大别墅还是豪宅啊？沙书记，看你说的。行了行了，饭呢就不去你家吃了，给你省了。但是豪宅一定要去，沙书记是一定要身临其境。好了，下一个节目，嗯，到易学习的豪宅去喝茶。王师傅，咱们走。我听说这个东汇集团口碑可好了，都那么说。听说是那个，效益好，带动了那个什么经济增长点什么的。哼，什么呀？你这是说新闻呢？还是说说你欧阳嫂子吧。哎，他最喜欢看的那个叫……你给我找出来，我也看看。你自己找，在收藏里。我就会看新闻，你给我找出来，让我看看。好，我来找。魏龙啊，我也实话跟你说，侯亮平我真的是控制不了。他是从北京来的，上任的时候是沙瑞金书记亲自找他谈的话。是沙瑞金，我知道，他也是从北京来的，跟我们家老爷子挺熟的。那不正好吗？让老书记跟沙瑞金打个招呼嘛。人家沙瑞金现在是封疆大吏，能买我们老爷子账？那也得尊重老同志嘛。再说了，这老书记还在副国级任上。得了吧，告诉你，你也不是不知道，我们老爷子那副国级他是一虚职，没实权，不像您啊，堂堂省委副书记，还兼着政法委书记。也就您一句话，分分钟就把那侯亮平踢开了。你这什么话？哎，我凭什么一脚把侯亮平踢开呀？哦，对了，侯局长，有一件事比较有意思啊。赵东来说，汉东油气集团的刘兴建也曾经在山水庄园嫖过娼。刘兴建，他是不是当过赵立春同志的秘书？是，李达康之后的第四任秘书。听说这个刘兴建跟赵家的公子赵瑞龙还是把兄弟，他能当上这个国企老总啊，跟赵立春不无关系。把这些情况都弄清楚了，说不定将来啊都会有用的。你看，这个山水庄园的水哟，哎，你小心被淹呐！我水性好，是游泳健将。哎，那个陈清泉，赵东来说了吗？是居在哪儿？市局还是分局？市局。赵东来说，如果对接恰当的话，他们那边刑拘一满，我们这边就可以开始侦查了。这陈清泉已经被荆州市委双开了。嗯。沙书记、田书记，
我这屋里有点乱了，你们随便坐。哎，李学习，嗯，你这是办公室啊，还是家？当然是家了。我这名正言顺的房改房，80平米，处级标准。我说的是这个，怎么把规划图也挂这儿了？你说这个，办公室也有一幅，一模一样。沙书记，我们家老易有个习惯，只要在哪儿工作，就会把哪儿的地图挂在家里。这没有图呀，就不叫家。有个图方便，什么事儿一目了然，想到什么点子啊，可以在图上做个标记什么的。所以一到开发区就把开发区的月牙湖挂上了。沙书记，你看，这边是整治过的湖西岸，这边是正在整治的湖东岸。赵瑞龙的湖上美食城就在这儿，像个堡垒。嗯，以前的图都还在吗？在呢，我留着呢。能拿出来我们看看吗？哎，二叔家，这个我们家老爷子呢也在做工作，希望您也能帮忙做点工作啊。毕竟这当年这美食城是您批的。这话千万别这么说了。当年真的是没有环保意识，现在想想这项目还真是批错了。还是那句话，这没什么对错，因为当时大家都那么干。我们家老爷子已经表态了，拆，这美食城坚决拆，坚决响应国家这个环保政策。现在唯一的问题啊，就是这个拆迁补偿。我那姓易的呀，实在是瑞龙啊，这么多年这美食城也赚了不少了，咱们也退一步，行不行？不是我不让，关键是我那俩姐姐，我那大姐二姐，她也在这美食城占股份，人家孤儿寡母的就指着这分红的吃饭呢，是不是？别跟我这儿装了，别人不知道，我还不知道吗？啊！尤其在这个时候，你们姐弟呀，就别再为这种事儿给我给你父亲添任何麻烦了，行不行？哼，行，我是看明白了啊，您是什么忙也不想帮。当然了，这不是我们家老爷子在汉东的时候啊，更不是当年在吕州啊，把那个李大刚也赶走，把您推到省委常委的位子。瑞龙，你要这么说，咱就没法聊了。哎，不，高瑞姐，您别生气，我这顺口那么一说，您别生气行不行？开什么玩笑？这种事能开玩笑的啊？中共汉东省委的人事安排，轮得上你说三道四啊？你这不胡说八道吗？高瑞，你别走，高瑞，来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我不说了还不行？刘龙，你好自为之。苏振，李学习啊，嗯，这十张图充分说明了你20几年的辛勤工作，不容易啊。大家都一样，我们不能让老百姓白养活吧？这是朴素的道理。哎，可有的干部就是弄不懂啊，不但让老百姓白养活，还祸害老百姓。是啊。你看那个水上美食城污染多严重啊，我们怎么向老百姓交代？高副同志，嗯，这个美食城得弄清楚，是认识问题呢，就去提高认识；如果是别的问题，该怎么处理就得怎么处理。瑞金书记，你看你能不能出面和赵立春同志沟通一下？
不必了，易学习已经沟通过了，依法拆除。沙书记，谢谢你和省委给我撑腰。易学习啊，是我和省委要感谢你，正因为有你这样一批好同志在基层坚持，我们党和政府才在人民群众当中有威信。 这个茶看着不好看，喝着还行，是我们金山老家。够了，先放着点。茶山上采的，是我自己炒的。你自己还种茶呢？我一直种着呢。稻采茶季节，那个每年都到金山住一阵子。金山现在怎么样？还那么穷吗？穷的地方还是穷，但是也是大变样了。不过现在好多了，一年比一年好。 现在的路一直通到自然村，这旅游的人一年四季不断。你们老易贡献不小啊，还做过历史性的牺牲呢。牺牲啥呀？李达康、王大陆，还有我们家老易，他们都不错。王爷，你挺满足啊。那有啥不满足的？人都说得找个厉害媳妇儿才能当大官。<笑> 是吧，沙书记？您说呢？家业大，越难管，这官越大，更难当。可不是吗？不是不是，我没说你。我知道你不会说我，你说的是他。不，说大官。不是谁都没说，谁都没说。家庭妇女就是家庭妇女，这说话没轻重。莫雅，你现在还是家庭妇女，没工作啊？我在金山是农村户口，我们家。 还有承包地呢，来，喝水吧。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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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给我再来点。好，还行吧。这茶不错，茶既毒，确实挺好，有一股特殊的香气。真的假的？那领导不是鼓励我吧？不是真的。 哎，让我们带点走。行，那好，沙书记，那你得给我们山茶做做广告。莫雅，听说你在荆州还有套别墅是吗？谁说的？王大陆吧，那肯定是王大陆。沙书记，这事儿我给你解释一下。哎呀，你解释啥呀？没问你，听毛亚的。就是，沙书记，我跟你说啊，王大陆发了。 那个要给我们股钱，我没要。后来他就在荆州地豪园一次买了三套别墅，他自己留了一套，给我和欧阳靖一人一套。我们俩老公谁都不让我们要。这房子的名字就写在那个王大陆名下了。听说欧阳靖去住过？啊，你没去住过，那可是荆州最好的别墅区了。我们家人这么少，住那么大的别墅多浪费呀！ 在我们自己家里吃的也香，住的也踏实。于是同步一肩上的职责，听一番枝繁叶落，看一幕檐下交错。 此时此刻，情同手足在侧。与谁同我，以心中的执着，听一声青梅永乐，看一片繁星闪烁。此时。
此刻爱与永续你我，一人命的命运赋予你生命的尊严，奉献的权利，当所